请胡教授为我们说几句话。王副院长、肖主任、各位来宾、各位，其实有些是同事，因为我以前是在中央研究院人文社会科学研究所中人文社会研究中心，现在改了，退休的，所以说基本上今天有这个机会来颁奖，代表孙校长颁奖给肖主任，觉得非常高兴，非常荣幸。那孙校长也是我们的董事长，他基本上很多人认识，他叫孙正孙先生，当过台大的校长，也当过我老师。那他今天应该是他来，但他因为有事情，所以说特别指派我到这边来。那叫我特别指派我，告诉我说要跟诸位介绍一下中华教育文化基金会的简史，当然不要时间太多。那我就接受这个任务，当然自己也非常高兴。那中华教育文化基金会很多人也许不知道，它成立是在1924年，民国13年，已经91、92年了。换句话讲的话，它一开始成立是当初美国总统指派说，这个拿了这个当初清朝时代的庚子赔款的赔款项目返还给中国政府，返还给中国政府。当然，大家也许知道说，庚子赔款的第一期的话是成立了清华大学，那第二期的话就成立了我们这个中华教育文化基金会。那中华教育基金会也是美国当时的总统柯立芝先生，他特别指派说，这个当作所谓中国政府的一个指派的一个机构，指派一个机构。所以说我们接受了这个任务之后的话，当然因为是中美合作的关系，所以说这个董事的话有10个中国人，有所谓5个美国人，一直延续到现在这个传统。当然现在传统的话，美国的这个董事只有4个人，台湾的话有11位这样子。那从事的就是教育文化基金会的工作，教育文化这个推广的工作。所以说在早年的话，当然有一些经费是用来这个培植一些人才，或是一些这个讲助一些研究人才，讲座，或者是说成立，甚至说跟当初在北京的时候，有个最早的北京的国立北平，那时候叫国立北平的图书馆，还是中华教育文化基金会这个拿钱出去盖起来的。现在在北京的北海那个地方的话，有一位古迹，就是当初中华教育文化基金会这个成立的。那这个基金会一直延续到现在的话，因为这中间经过很多战乱时期，所以经费一直萎缩，到1949年的时候，很多投资的这个对象基本上的话，这个整个资产萎缩得一塌糊涂。但是那时候的干事长也非常的小心，怕说如果说持续摆在大陆的话，也许经费就会很难讲，就泡汤了。所以他把这个经费仅余的就有美元这个资产的这些几百万，大概300-400万挪到纽约去了，然后在1960年代再拿回到台湾来。所以说在这个经费非常短促的情况下的话，我们还是这个中华教育文化基金会还从事所谓台湾地区的这个文化跟教育的这个 promotion 的工作。那当然这里面最重要的工作就是所谓的这个大家今天看到的胡适纪念讲座。当然胡适纪念讲座跟研究院的关系诸位都知道，一开始的时候胡适纪念讲座是国科会在负责的，但是后来国科会因为经费的关系，后来就指派或是委托这个中华教育文化基金会在用少数的经费办住这事情。那对于中华教育文化基金会来讲的话，这种是一个非常荣誉的一个任务。所以说这个名额一直有2位，一位的话是摆在中央研究院，一位的话以前是摆在台湾大学。但是前几年的话，这个董事会认为说摆在台湾大学叫这个胡适纪念讲座的话，2个重复一点，所以说为了尊重以及这纪念台大的校长，所以台大的胡适纪念讲座改名字更改为傅斯年纪念讲座。所以说今天的话跟诸位介绍这些东西。那其他的话我想说，基本上我们是因为这个讲座是尊重或是这个推崇这些在研究有这个特殊贡献的人。那今天的话就像刚刚我一开始介绍了，刚好就是这个人文社会科学研究中心的主任肖高燕先生，我以前的老同事，所以我也觉得非常高兴。所以跟诸位简单介绍到这里。
那当然接下去的话，我们就把这个任务交给这个肖先生。那在这里的话，借这个机会跟诸位预祝诸位身体健康，今天非常冷，所以身体健康，精神愉快，万事如意，谢谢。谢谢胡教授。我们今天我们请今天演讲主持人黄静心副院长致辞。这个首先欢迎各位贵宾在这个寒冷的冬天呢来听演讲啊，这是相当享受一件事情啊。那这个我要谢谢这个胡教授啊的代表中华文化教育基金会，当然我要谢谢这个今天这个萧高燕教授来给这个演讲啊，那也谢谢各位贵宾啊。那本院为了纪念胡顾院长世之先生127岁冥诞啊，特别在今日举办胡氏院长纪念讲座。那今天我们邀请了105年度的胡氏纪念研究讲座的得奖人啊，这是经过一个严格的这个筛选啊竞争，我们挑出最适合的这个讲座的得奖人。那萧先生是本院人文社会科学研究中心的特聘研究员啊，那特聘研究员就是等于这个大学里面的讲座教授啊。那今天为我们主讲以自由为体，以民主为用，中国近代思想中的严复时刻。那这个题目呢，我个人呢特别感兴趣，因为我自己的老师呢就是哈佛大学的 Benjamin Schwartz， 就是研究这个在学术界出名啊。那所以这个我想今天呢萧高燕老师啊一定有特别的心得跟我们分享啊。那我今天的角色事实上最重要是要介绍这个萧教授简单的履历啊。那萧高燕博士于1993年从美国的耶鲁大学取得政治学博士学位，就是 Yale University 啊。那现为本院人文社会科学研究中心特聘研究员兼主任啊，并合聘于本院的政治学研究所，还有台湾大学的政治系啊。他主要的研究是政治思想史以及当代的政治理论啊。他的这个今天要讲这个题目也特别有意思，因为以前我们了解他，他主要的专业的领域是在西方的方面，那这一次他特别的跨出这个领域，也是他最近研究的一个动向啊，做一些中西政治思想的一个比较的工作。他在以前的研究里面的核心呢，包括共和主义啊，那社群主义以及现代国家观念史，他所撰写的西方共和主义思想史论，就是 Republicanism， 曾经获得2014年第三届中央研究院人文及社会科学学术性的专书奖啊，以及中英文学术论文数十篇，发表于 American Political Science Review。History of Political Thought, Issue and Studies, Politics, 以及许多台湾的专业学术期刊。他曾获选为 Bradley Foundation Fellow, Fulbright Exchange Scholar, 并获得国家科学委员会的杰出研究奖。而在学术服务方面呢，这个萧老师呢曾任科技部人文及社会科学研究发展师的师长啊，那事实上他都是我们的长官了、啊。那还有他也在本院里面担任过学术咨询总会的副执行秘书，政治思想研究专题中心的执行长，政治与社会科学评论的主编，人文及社会科学期刊的执行编辑，台湾政治学刊政治科学论丛以及 American Political
Science Review 的编辑委员啊，所以他的学术的活动是跨领域，而且这个在中西啊都曾经在相关的学术的杂志都贡献过啊。他现在呢是台湾政治学会的执行委员，以及中国政治学会的理事啊。那这个本次演讲呢，胡适先生呢在事实的自述，就胡适有个很出名的回想他40岁以前的一些学士的历程这本书里面呢，特别提到早年受到严复天演论的影响，在就学堂的时候，就读学堂的时候呢，因为物竞天择，适者生存之意呢，遂以这个视之为志。而在1910年报考留美官学的时候呢，正式应用胡适为名啊，可见19世纪末叶呢，严复在中国知识界的影响力。本次讲座呢，这个肖老师特别从比较思想史的角度来分析这个严复的时刻啊，这个时间呢，据这个肖老师所定的，大概是在1895年到1902年啊，这是严复影响极大的时刻。探讨呢，这个严复如何以西方现代性为本，为中国现代性奠基，以及自由、民主、人权、宪政、法治等视我为普世的价值。那演讲的内容呢，精彩可期呢，让我们以热烈的掌声欢迎肖老师。黄副院长，胡干事长，各位贵宾，各位学术界的先进以及朋友，大家好。那么非常荣幸哈，能够这个获颁这个今年度的胡适院长讲座。那么这个讲座呢，那么他需要这个要做这一次的公开演讲之外呢，当然也是要在过去一年呢从事相关的一个研究哈。那么依照当时的这个研究的计划，那我今天的演讲呢，就是把这一年以来的一些研究的成果呢，那么在这边提出哈，就交于各位。那我想今天的演讲它当然是一个学术为主轴的，不过我想来宾当中也有不少是在学的学生哈，同学们，所以我尽量用一个比较轻松的方式哈，或者说能够这个引起这个可能认知跟讨论兴趣的方式来谈一谈我对于这个严复时刻的这样的一个研究的一些成果。有给各位一个大纲，那基本上就是从这个纲要去做转变哈。那么大家中间也把一些我要讲的内容相关的部分现在写在里面，所以我等一下各位需要的话可以做参考。那么基本上今天要谈的事情就是我要先用思想史的角度来稍微界定一下我称之为严复时刻它本身在学术上的意义哈。那么其次就是它在这段时间当中哈，在1895到1902或03左右呢所提出来的一些政治的主张，那以及在当时他对于这个儒家的这个政治传统提出的非常对当时的这个士大夫阶层来讲是相当尖锐的批评哈。那么以及他在这个天演论当中的一些政治思想哈，我希望能够把它爬梳出来。那么最后就是谈这个时刻的消散哈，就是说在1902、03以后呢，那么整个知识界的这个发展是非常迅速的转变，所以它的影响不再能像前一段时间那么多那么强烈。那么但是我也用这个他所翻译的法译为例哈，那么跟当时的从日译本所转译过来的这个译本呢来谈谈中间的一些可能蛮有趣的一些思想史的一些可以分析的材料。
那么最后我再做一些比较这个理论性的一个反思哈，那么就教于各位来宾。我想刚才黄副院长有提到哈，那么我们一个引入这个主题一个很好的一个这个谢子呢，就是四十之数胡院长的四十之数讲，就是他说1905年他在读这个上海城中学堂的时候，他的老师杨千里呢，他用这个吴鲁伦的三节严复的这个天演论的这个本来做读本。那吴鲁伦我们等下会看到哈，他其实就是严复在撰写在翻译天演论的时候最重要的一个，我们用英文来讲就是 mentor， 就是他的一个思想上的一个不能讲指导者，但是就是参与了很多的这个他的这个翻译的一些讨论，也是他等一下我们看到就是说在他的翻译文当中，其实原来有很多他严复把自己想谈的事情，就是包括中国的一些这个名字跟这个观念呢放进去呢，吴鲁伦跟他讲说这样子不是很妥当，因为你这是翻译本啊，所以这个部分要删节。那中间有一些有趣的文本，因为我们先看得到了删节的部分啊，所以我们可以做一些分析。那么他用这个吴鲁伦的删节本，就因为他太喜欢这本书了，所以那时候还没有出版的时候，严复把他的稿本已经给他，请他做序，所以吴鲁伦自己在把他认为重要的部分做了删节本，后来看这个样子是有 publish 啊，我们在他吴鲁伦的这个文集里面现在也是有的，所以就用这个版本呢来做这个读本。那么有一次出的题目是物竞天择，适者生存，适生其意，那这个题目当然是我们非常非常熟悉近代中国的一个极为重要的一个主题哈。那么那胡适当时的这个胡适当时写的这个小文章，其实在他的这个年轻时代的文存当中是存的哈，我们现在还可以看得到。那么这是胡先生的这个话，他说天演论出版之后不上几年，天演论是在1898年的这个春天出版的哈，应该是夏天出版。那么出版之后不上几年都风行到全国了，竟做了中学生的这个读物，所以他会在这个1905年的时候就读到了这本书。他说读这个书的人很少人能够了解赫胥黎，赫胥黎就是这个天演论的原本的这个作者哈，当时英国的一位生物学家。那么他说很少人能够真正了解赫胥黎在科学史跟思想史上的贡献，但是呢读者能够了解这个优胜劣败这个公式在国际政治的意义。那么在当时中国屡次战败之后，在庚子在辛丑的耻辱之后呢，那么这个优胜劣败适者生存的公式的确是一种当头棒喝给予无数人一种绝大的刺激。那我想这个胡适先生在这一段的这个文字，我们非常熟悉的文字，以及当然他其实在后来讲进一步的在谈对他思想上的影响，其实是梁启超，特别是梁启超的新民说哈。那么但是不管怎么说，在最早期的时候，那么这个严复先生的影响是很大的。那么他说他在学堂的名字叫胡鸿新哈，有一天他早晨他请他二哥来想一个表字，就是我们的字，他一面洗脸一面说，就用物竞天择适者生存这个适字好不好，他觉得说这个非常好，就是适字，他适字就可以在那个时代可以适者生存嘛。那么所以他的后来用偶尔用胡适做笔名啊，直到他在1910年的时候用要考这个留美官费的时候，他才正式用胡适的名字。那我在打这段的时候，我助理在打这段的时候，我就想这名字那时候是可以随便换了，就是我们现在我们的这个准考证上面，这个跟我的这个身份证的这个名字应该是一定要一样的。那说为什么要用这个他的表字去做呢？这个我助理说，也许他怕不录取啊，就是说录取了，反正就是我的就很光荣了，不录取了也没人知道，我不知道是不是这样，但是就是这样的一个作为我们这个演讲的一个开始哈。那么当然。严复时刻哈，那么是我自己用的一个 term， 那当然只是就是说就是当作是一个学术上的一个标题。那么假如英文来讲的话，就是严复 moment。 那这个概念，我想假如对思想史西方的思想史稍微有涉猎的话，大概会知道有一位当然非常重要的这个历史学者 John Pocock， 他在这个
70年代初期曾经有一本这个奠基性的作品叫 The Machiavellian Moment， 就是马基维利的这个时刻。那么所以我这个时刻的想法当然是从他的这个时刻的概念而来的哈。那么那从 Pocock 原来在谈这个时刻的这个意思的话，他是说在马基维利那个时代，也就是这个1490年到1510年左右那段时间，那么在西方的思想史当中，在那个时刻其实是它有一个，就是说我们讲这个政治的论述是有一个基本的结构的，那大概有两个大的典范在当时的时代里面，一个就是这个所谓的 common law， 就是韦伯讲的这个传统型的统治，就是说我们的政治正当性，我现在谈这个事情它为什么是正当的，因为从元祖以来，我们这元祖其实只有几百年啊，但是素来我们就是这样谈，所以当我这样谈这个概念的时候，我主张我的权利，那么你接受这是我的权利，这样的时候呢是有一个可以继续进行下去的一个基础的，所以 common law 是一个当时谈论政治一个最重要的一个典范。另外一个典范当然是从基督教这个而来的一个神恩论啊，一个 grace 的一个 theory， 那么它本身从这个基督教的这个教义当中呢，那么发展出这个某一些自然法的观念，然后影响到我们对于政治现象的一个看法。可是 Pocock 认为，就是说在马基维利那个时刻来讲的话，由于他面对到的一个政治的一个局面，当时意大利的一个分崩离析，以及假如用马基维利自己的话来讲，就是说我们在一个绝对腐化的一个政治的情境当中，如何去创造一个新的秩序，那我要创造一个新的秩序，那它本身就没有办法依照现在这个秩序所构成的这些原理原则来进行。 OK， 所以在那种状态当中，那么从 Pocock 的这个诠释，当然他有受到一位政治理论家 Hannah Arendt 的一些影响， Arendt 有一本书 On Revolution， 就是刚才那个想法大家稍微想一下就知道，就是说它本身其实就是我们近代的一个革命概念的一个开端，就是我们要创造一个新的秩序，面对一个绝对腐化的一个旧的秩序的话，那我们只有斩断，我们只有这个开端起新，我们重新来过一次。那这个思想在西方来讲的话，那么不同的这个思想史的这个派别都认为是从 Machiavelli 开始的，所以他这个时刻的概念就是如上所述，就是说你既有的这个政治的语言观念以及大家接受的一些政治正当性的论述呢，已经不足以作为我们对未来，就是这句话 between past and future， 虽然是很普通，就是在过去与未来之间，我们这个现在我们到底要做什么事情，这个 term 是这个 Hannah Arendt 的一本书的这个名称啊，他的六七篇的这个论文集。那么我们该怎么去做，那么我们如何从过去，我们面对过去呢，不再是就是我们寄受过去告诉我们该做的事情然后我们往未来走，而是要对过去呢采取一个激烈批评的一个态度，然后斩断，然后从现在开始是一个新的开端继续往下走。那么严复的这个时刻有差不多的一个理论的意义。那么当然就是说这个是一个复杂的事情，就是说马基维利在那个时代当中他所创造出来的呢，就是在重新复兴了大概在西元五世纪以后就已经视为的西方的共和主义，就是共和主义曾经是希腊的城邦政治以及这个罗马共和具有主导性的一个思想，但是在罗马衰亡之后呢，之后是地震，然后后来这个整个西方的世界基督教化之后呢，这个共和的论述基本上消失了，这个大概有1000年左右。所以马基维利是用复兴，我们讲文艺复兴啊，就是说 Renaissance 复兴的一个角度呢，重新把这个共和的这个理念呢再把它提出来。当然当他提出来的时候，并不是说把一个旧的东西把它好像我们找到一个这个罗马的一个雕像，我把它重新立起来，不是这样，而是说我有一个新的精神，我有一个新的论述，去把这个共和的一个论述放到这个时代当中呢，产生了一个往前开创性的一个影响。那么我认为这个严复的贡献也是有这样的一个这个
这个关键性的一个重要性。那么我想今天希望能够有提出一个充分的说明。我 define 的大概1895到0203啊，那这个严格的断代是做不出来。基本上1895年就是甲午战争的失败之后，那么严复一下子之间变成是比较知名的知识分子，因为他早期的这个史论是在1895年发表的《陆氏事变之气源强跟辟寒》这篇小文章，其实非常重要，我等会再专门再谈这篇文章。那么96到98年他的这个《天演论》，只要各位看这个梁启超的著作，就有一篇有一个他跟严复二十页的信哈，就可以看得出来，就是说当时不管是梁启超或者是这个康有为啊，基本上都在西学方面承认，就是说严复呢真的是第一人哈，是没有问题的。那么1900年呢，他的原复就是 Adam Smith 的这个原复脱稿之后呢，那么03年开始呢，他的这个就视为就开始消散了。那么03，那从这个译本来看，就是Adam Smith 的这个原复还没有竞争者哈。你看03年的时候呢，群己全接论就是严复在这个98年以前就翻完了，好像在那个全匪之乱之前就已经翻完了，可是那本书掉了。就是我们现在看到的他翻译的这个 Mill 的或者穆勒的这个群己全接论，就是 On Liberty 就散失了，战论中间散失了。可是很奇妙的是，有一个外国人，据他自己的序讲，有一个外国人捡到了这个或者拿到了这个书稿之后呢，哎，就寄回给他，在这个1903年还是1902年底的时候寄回给他，所以在1903年发表的。OK， 所以群己全界论它本身跟马君武所翻的这个弥勒约翰自由原理从同一年发表。OK， 那我今天演讲的最后一部分，最后一个 section 会比较04年呢。我们大概可以看得出来，他在原复脱稿以后呢，开始翻译法译。法译是一个800-900页的这个书，是非常难翻译的一本书，因为它里面的历史的这个内容非常的繁复，所以花了很多的时间。他到1904年是出了前3册1到15卷，那已经是最重要的理论部分，大概在1904年出来。可是恰恰在他前一年，或者是也许有更早一点点的版本是在02年，我不确定。就是张向文，一位这个后来任教在北大的这个地理学者哈，他《万法经理》按照日本翻译的已经比他早出来了。OK， 所以这就产生一些译本上的竞争，不只是商业上，包括知识上面，这是会是我最后在讲严复时刻消散的时候的一些主题哈。那么另外一方面，我们稍微看一下这个在1898年以后，这个熊岳之先生在他的《中国近代民主思想史》曾经整理了，就是他有一个蛮完整的表，就是说1898到1903左右，中国翻译西方的政治经典。所谓的中国翻译西方的政治经典，那么各位去看这个表就知道，其实它有很多有趣的一个现象，就是他没有什么柏拉图、亚里士多德，甚至没有霍布斯或者是洛克。我觉得洛克的不存在是最有趣的一个事情。但是从这个表我们可以看得出来，就是说当时的知识分子在面对这个求变法，我们那时候是讲变哈，就是变法，他们需要去找的西方的知识性的根源哈，到底在什么地方？我们讲，你可以看到的是西方现代性，而且这现代性集中在几个点。第一个，孟德斯鸠的这个论法的精神呢，有3次，那么部分的翻译或者是全部的翻译，那严复到后来达到几乎是全部，也不是真正完全翻完。卢梭的社会契约论有3次 ，OK， 那么缪的论自由2次，就刚才讲的严复跟这个马君武，史宾塞的相关著作有4次，但是因为史宾塞的这个东西很多，所以它是不同的作品，但是我们总括的来讲可以看得出来，史宾塞的一些影响力4次。然后这个有一位这个伯伦之礼应该讲德裔的在瑞士工作的伯伦之礼的国家学3次，这3次其实都是一个人，就是梁启超。OK， 他本身译介的，所以我们看这个，当然还有一些其他作品，但是我们看这个表，我们就看到严复本身呢，他跟孟德斯鸠有关系，他跟缪有关系，他跟史宾塞当然是有很大的一个关系，他唯一没有关系的或者说他批判的就是卢梭。OK， 那这个也可以看得出来，就是说一些当时的这个
知识分子本身在寻求就是说要变啊变革的一个思想史的资源的时候，他们是怎么去找的哈。那么我们看周荣在1903年的这个革命军哈，大概也把类似的这个想法，他说哈，很幸运的，我们现在可以得到这个有些书来读 ，OK， 有什么有这个卢梭的《名约论》，孟德斯鸠的《万法经义》，有弥勒《约翰自由之理》，显然是马君武的一本《法国革命史》，《美国独立檄文》就是这个美国的这个独立宣言哈 ，Declaration of Independence 等书，我们读了知道这个卢梭这些大哲的微言大义啊，是救国的这个以及这个革命的这些啊这个解放等等等等，那我想这一段。对我来讲有趣的就是说，哎，到底是哪一些 intellectual resource 让他去思考，就是说让他在谈革命的一个微言大义哈。那么我们看出来是这些作品。那么就回到这个比较这个学术性的哈，就是说在当代的这个史学当中哈，那么张浩先生他是把1895到1925一个比较长的时段呢是。界定为近代中国的思想的转型的时代，那么传统的思想在巨大的这个历史冲击之后，在思想价值制度以及行为程式都产生了很关键性的转变。当然转型的时代它的 有两个断裂点或者两个重要的这个点，一个当然就是1911年的辛亥革命在政治意义上，那么文化的断点在1919年的这个五四运动。那么这是张浩先生对于转型时代一个更长的时间，那么我们可以说严复的时刻是发生在 the beginning， 就是刚开始的这个时候。那么云石先生在一篇这个在 Daedalus 的这个英文的论文呢，他特别讲这个严复，因为于先生有一个重要的一个历史的诠释，他认为中国的这个近代的知识的这个知识的典范呢，他有一个概念就是 transition from interpretation to discovery。就是说在原来在1895年在严复起来之前呢，我们要论述一个概念或者是论述一个政治制度，就是以比如说就以这个梁启超青年时期的梁启超，他有一篇文章叫中国古意愿考，就是说我们要引介意愿这个制度 Parliament 这个制度，我要去说明在三代的时候已经有这个制度了，所以呢我们现在重新来采用这个制度呢，是本身是在上古的时候已经是我们中国原来有的东西，那么我把它 interpret 就是说 interpret 成为这样的一个之后呢，那么我们再来接受。为什么需要这样做？因为有政治正当性的，也就是说它是英国的，而英国是现在最强的，我们就应该有这个想法。在那个时代来讲，以当时的这个政治的文化跟传统的一个氛围来讲，是没有办法这样做的。那但是discovery， 那么就是严复开始了这样的一个 trend， 就是说所谓的 discovery 就是说西方不是说要把西方的东西都说成是中国的西学中原或者怎么样，而是我就在这个西方的这个现代性或西方的这个他自己的这个传统的思想当中呢，去找到足以作为我们这个未来的政治的这个该做的事情，它本身的一些指标、一些价值，然后我们去实现它。那么，这个于先生在那篇文章，特别是把严复举出来，就是说他 question， 这个质疑了这个这个儒家的这个 political order， 然后认为就是西方的这个呢，这个民主的这个系统呢，事实上是更优越的。所以他说，严复 began the process of radicalization， 这个是一个。我们也常常见到的一个重要的一个近代史观，就是说中国近代有一个激进化的一个过程，就是说对于传统的批判一波又一波，到最后最激进，可是越来越接近，可能到五四左右，那么当然到还有到共产主义的运动，乃至于这个49年以后早期的这些运动。那么他说这个于先生说是 began the process of radicalization， 那么然后也这个标志着从 interpretation 到 discovery 啊，请各位去参考这个于先生的这个一个蛮长的论文。同样的，这个林玉生先生在一个比较最近的是我们专题我们中心的一个出版品的一篇长文当中，因为之前他对于这个五四以后的这个激进的反传统主义是有一个很长远的一个诠释上的一个这个elaboration，
那么他在那篇文章当中他主张，我想是很接近前面余先生的看法，就是严复发表于这个1895年的《论事变之期救亡决论》等等他强调了这个林仁强调是中西对比的二分法来谴责中国制度与文化的落后，这种以这个二分法不是黑的就是白的来衡量的这个价值的这个方式呢，已经隐含着很强的反传统的性质，所以他说这个严复事实上是现代激进反传统主义的滥觞啊，这是他在2014文章写就的，应该是比较早，应该是在2005年前后，在我们这个当时共同执行一个很大型的一个计划的时候就已经谈过了，所以我们就从这样的一个史学的这个诠释的观点呢，我们就直接进入到这个严复早期的思想本身哈。那么关键点当然就是1895年的这个战败之后呢，那么这是严复的话，他说中国的积弱不振之势不待智者而后明，这个是积弱不振是很明显的，因为他不是，而且还因为主要就是不是一般的西方的这个强权，而是这个明治维新哈，大概25年左右的这个。那么其实这个生死大而无可讳言者，那么他说西洋呢无法与法并用都可以胜我，就是说他认为在中国传统当中当然有异族入侵的事情，可是异族在无法的时候他本身是胜的，可是他进入到这个中原进入到中国以后呢，在法的层次他就一定是用这个中华文化的法，那他就直接讲就是说西方本身来讲，不管是在没有法，我们讲不是说好像无法无天，不是这个意思，比如说我们现在讲的社会的层次自我组织的状态，以及法也就是在政治的层次运用法律的制度来 regulate 来这个治理这个社会，不管这两个面向它都有以胜我者，它都有胜过中华文化的一个地方那么他说推求其故，我们去推敲它的这个原因呢，那么就讲出一个非常有名的一个话，也是我今天这个演讲的这个题目，就是比以自由为体以民主为用，就是说西方的国家呢以自由为体以民主为用，那当然这样的一个是一个相当抽象的说法了，那么那个这个 Benjamin Schwartz 教授呢说这个是 Declaration of Principle， 就是说这是严复对于这个原则的一个说明，但是这也可以看得出来，就是说在那个 moment， 他本身认为最重要、最核心的价值，那以体用来讲的话，最重要的是自由。那民主是当你有自由，每一个个体他本身达到自由之后就可以做到的，或者才能做到的。那么他在这个论事变之期来讲的话，那么这个大概是中国第一次用。就是说用这个比较完整的理论的架构来看这个自由的概念，他说自由这个词是中国历古圣贤之所深畏，是怕的，是从未尝以利为教的。那我们现在已经习惯了西方的这个自由民主人权这个法治这些观念，对我们来讲这个已经经过100多年的这个变化，可是在那个时刻来讲的话，他特别强调是没有利益为教了。那么他底下做了一个说明，他说西方是这样说的，为天生民各具复辟，得自由者乃为全兽，就是说每一个人这个天应该就是自然，每一个人有一个 endowment by nature， 就是说我们每一个人都有天生的自然的禀赋，但是你为什么要有自由呢？因为你自由呢你去发展你的这个自然的禀赋，这个时候呢你才变成一个真正的一个个体。 OK， 那么这个呢是核心的一个价值。那么他说所以呢人人各得自由，国国各得自由，只要他不要互相的侵害，那么侵害人家的自由是他用 中国人可以理解的话，逆天理贼人道，那么商人及道士的千人等等等等。所以自由的概念呢是在他的这个体用的这个比喻当中来讲是最核心的这个最核心的一个价值哈。那么虽然可能从1903年之后他的这个缪尔的论自由他改名叫做群体权利论，他在立场上一般认为有比较
保守，那么我们等一下会看，大概也会看到这一点。那么所以自由跟民主是连在一起的，那么自由他重复了大概刚刚讲的各尽天赋的能事而自成之功过，他的这个自由的概念，你大概从这个中文来讲的话，他是从 Spencer 的这个 Principle of Ethics， 就是 Principle 的这个伦理学原则的谈 Justice 的那个章节当中所产生出来的自由。那严复在谈这个自由的基本的 formula 是从那边过来的。那么但是他这边就开始做一个对比，那这是我们慢慢要导入刚才林玉生先生所谈的这个，就是说假如你设差等，然后有这个以利相尊者，他本身我们有尊卑的差别的时候呢，他的自由就不够完整， 就没有完整了。所以言自由呢，不可以不明平等，平等才有这个自由，平等之后每个人有自主之权，我决定我自主的这个权利。自主之权是那个时代常常出现的一个词哈。那么在张之洞的或者他跟他的幕僚所写的这个劝学篇当中，专门在批判这个自主之权。他说和自主之权，我们把每一个人都有能力来管理自己的这样的一个状态呢，那么把它合起来以治一群，然后我们的群体的事情我们这样做的时候，这个就叫做民主啊。这个是严复早期的时候的一个自由跟民主的一个看法。但是他在提出这个自由跟民主的这个主张的时候呢，他是做了对比，就是刚才这个林玉生先生所强调的，这是他自己的话，严复的话。他说相对的，中国人那个时代是重三纲， OK， 三纲我们很容易就知道，西方人是讲平等，中国人是亲亲而人民，西方人是上贤，那中国人是以孝治天下，西方人以公治天下，所以中国人是尊主，西方人是农民，农民就是注重人民，主就是这个统治者。那么这样的一个对比呢，就我想就是呼应了刚才这个林玉生先生一个批判，就是说严复在阐述西方的富强之道的时候，他跟中国的传统的制道加以对比，那么从而产生了一种二元对立的概念化。那么我这边引这一个德国的观念史家 Kozelek， 他曾经有一篇很长的文章专门在讲这个政治社群在构成自己的自我认同的时候，是通过一个二元的对比。比如在西方来讲的话，这个希腊跟蛮族 Barbarian 就是一个这样的概念。那中国像华夷之辩大概也是类似的一个看法，但是在这个时代当中来讲的话，把西方跟中国去对比，而且是中国的这个是需要被批评的，这个是这个容易导致激进的反传统主义。那当时时代是很清楚的看到这一点的，所以我特别就是说也不是特别，就是我们就看一下这个严复除了谈自由民主之外，他在这个有一篇辟寒这个文章当中，对于传统的儒家的这个传统是有很淋漓尽致的一个批判，一篇很小很短的文章。那韩愈的原道，这个很多我想我不知道有没有在国文课本里面，但是是大家都熟悉的论述，古之人人之害多矣，有圣人者立，然后教之以乡生乡养之道，为之君为之师。所以中国的这个圣人呢，他是君跟师，所以他是 sage king， OK， 是圣王的一个概念。那么这个韩愈在写这篇文章的时候，在唐代中叶的时候，应该是批判当时的这个认为佛教这个以及这个当时的这个道家来讲的话，没有能力真正来处理这个政治正当性或政治正统的问题，重新再把这个原这个道，就是这个儒家的道来谈哈。那么在辟寒这篇文章里面，辟寒就是波斯韩愈哈，严复运用这个西方的民权论 populism， 因为 populism 我们一般翻译成这个民粹主义，但是我觉得清末民初这个概念民权论其实是一个蛮好的一个概念，就是这个我们讲说这个孙逸仙的三民主义，民族民权民生，民权是什么？那民权就是其实是民主，但是呢在十九世纪末叶是先用民权这个字。那所以我后来最近在写文章的时候，我就把这个 populism 翻译成这个民权，那事实上也是可以呼应的。那么
假如我们要真正用比较西方的真正来谈的话，就是君权民授，君主的权利是人民所授予的。那么这个论证，那么这个论证来讲的话，它不只是用西方的民权论，其实它用这个演化论的角度说，也谈于这个根本就是一个充满了这个谬误的，就是说，假如按他说大概的意思，假如按照韩愈的讲法的话，这个人会相害的话，那一个所谓的这个后来坐之君坐之师坐之师所产生的这个圣人生的时候，他根本还没有到长大，就已经大概就已经拜拜了。OK， 在演化的角度来看，他怎么可能变成长大成熟之后再来去教人家相生相养之道？就是说 evolutionary， 这根本就是一个不能成立的一个事情，而且他是用一个相当轻蔑或者说相当讽刺性的一个语调。那么那其次他就是说，这个所谓的民权呢，就是说人民在从事自己的这个相生相养的时候，他有互相欺夺的事情而不能自治的话，他才去责公且贤则 立之为君，这是天下立君的本旨。这个是严复的这个按照西方的这个民权论或者是民主的观念来谈，或者社会契约哈，我们等下会看这件事情。那么严复主张君臣之伦是出于不得已，这个三个字哈，我们看了是觉得也好像不得已嘛，就是还是要成立。可是后来就是张之洞在读到这篇文章的时候大怒啊，就是什么叫做不得已？这个是天地跟这个天地之伦是一样的啊。他说因为是不得已的，所以不足以为道之源，你要圆道，你没有圆到真正的道啊。那么他说私民才是天下的真主，这个天下真正的主人是人民。 OK， 那么韩愈呢，他看到的只是秦以来的这个君主制，他说但是呢依旧其实这个君主制，正所谓大道窃国者耳，国谁窃，转向窃之于民而已。这个是这个辟韩这篇文章卷尾的时候一个非常淋漓尽致的一个批判。那么这个 context 啊，是就是天演论的 context， 就是说我慢慢要 move 到这个天演论这个议题。辟韩这篇文章是1895年3月在天津的这个直报发表，那发表了也就发表了，可是在1897年4月的时候呢，他用一个笔名呢署名转载在梁启超跟汪康年所编的食物报，这个报纸是一个当时的月报月众的比例是大多了的一个报纸，所以他在97年的时候发表的时候，张之洞看到这个转载，这个是这个王居常写的这个年谱上面说，他见而恶之恶之，谓为洪水猛兽，这种说法是洪水猛兽，命这个一个屠梅军侍御呢做辟韩博弈，先生机离不测。那么假如用这个西方的这个当代史学的或者是政治哲学，比如说 Leo Strauss 的这个哲学的政治哲学角度，机招不测就是为什么他可能受到 persecution， 他可能会遭受政治的迫害。那么所以呢这个事件来讲的话，这个我想在这个我们了解中国近代思想史的话都知道这个辟韩以及他背后以及他这个所产生的这些风波，但是我希望提出一个非常 contextual 的，就是说一个脉络主义的观点，就是说他其实是影响到整个严复本身在修改他的这个天演论的一个这个重要的一个我们讲脉络，我们可以了解他的这个动机。那么所以这个孝感屠梅君这个辟国辩辟韩书呢，他在1897年的时候就发表，他批评严复说，君臣之义，尊卑上下是伦纪，没有所谓不得已之说。这个说出于上是顺，只是好像你摸你的这个猫或狗的毛而已，顺一下；出于下是逆，你是在底下的平民，你讲这种话是逆。他说严复无异于什么呢？贬圣贤以尊西洋之善治，你。为了要去提倡西洋的善治，你是贬中国的这个圣贤之道。他说他是弃君臣，专事古胡，买办这个西方的这个学术，那变为民主之国。严复在那篇文章其实没有讲民主，但是所以写这篇文章的人可能不只看了这个
文章，看了这个，不只看了批还也看了其他的文章。好，那么所以我从这个脉络当中呢，我稍微介绍一下我对天演论的一个最近这一年的已经写了一篇文章，那大概在明年会刊行。那么天演论是一个成累的，它是一个一直累积下来的一个意义的系统。那么因为我们看到的这个通行本，它是在1898年6月从这个圣史记斋本开始，到后来商务本，这我们叫做通行本。可是从后来的这个，从这个1898年这个叶文新、林载爵先生他们所编的这个严复合集，到现在新的中国的这个严复全集，我们已经看得到不同的版本累积起来的东西。好，那么最早的是一个我们现在其实叫做倒印本，就是1896年大概当时的初稿有一个叫做魏经本。那这个版本呢，可能是这个严复非常熟悉的人，他带到了这个陕西去的时候，直接用那个本在陕西就印出来。虽然不是1896年，那到底是1896还是97呢？这个有些考证，但是它反映出来的是1896年底翻译的一个最初始的一个状态，大概是没有疑义的。那么其次有一个手稿本，我本人没有，我是不看 archive 的，我不是真正的史学家，这个要还是要 confess。 但是我们可以看得出来，从整理出来呢，有一个手稿本叫做赫胥黎志公天演论呢，是1897-5-6月，那严复中间有注记，在这个严复合集跟严复全集当中都有看到这个注记。那特别我强调，就是1897-5-6月的时候，其实就是图人手批评他的时候。所以某一些论点，某一些这个修改，是不是反映出来这样的一个重要的一个 event， 那么这是值得去思考的。那么在1997-12月有一个不完整的，就是天演论选书，在格文汇编当中所出版的。那么它本身呢，是逐渐累积出来，到1898以后10年，曾有30多个版本。我们刚刚看到这个胡适之先生在中学的时候，他所读的是吴汝伦的解本，就表示那个是一个刊行的一个版本啊，都还没有在我这边所列的这个过程当中。所以我们现在要了解天演论，就不单纯的只能从商务所出版的这个通行本来看这个事情，我们必须就是说严复的，就是说他的后来的影响，当然还是要以通行本为主。可是严复本人的想法，以及这个康有为、梁启超，以及这个其他的人呢，其实他们读的大体上都是魏经本 ，OK， 是比较早期，就是那样的一个版本已经在 circulate， 就是说严复做完之后已经在 circulate。那么这有一些日期，我简单的看，就是这个1896年8月的时候，吴汝伦说你的天演论应该已经脱稿了 ，OK。1997年3月的时候呢，吴汝伦建议，这就是我刚刚提到的，他将天演论当中关于中国的典故加以删除，因为你是翻译，不要讲中国的典故太多。那么所以他97年，我刚谈到5-6月是修订手稿本，那么他在11月9号他的函表示将这个改本交给吴汝伦，就是寄给这个吴汝伦。那么吴汝伦在次年3月把序给他，就表示他还没有看到严复最后的这些暗语，我们现在看到的暗语。那么吴旭所根据的版本是改本，也就是手稿本。那么1897年12月-1898的这个悬书，在这个国文周什么的刊登，可以看得出来严复最后一次的修订，在通行本要刊行之前的半年，才加上了大量的史宾塞主义的暗语，并且批评赫胥黎。这个是一个在诠释这个天演论的通行本的时候，那么我们面对到这个黄副院长的这个尊师这个 Benjamin Schwartz 的那个非常有名的这个追求富强的这个严复思想的研究的时候，一个核心的一个关键点。那么然后1998年3月的时候，吴汝伦的函件把天演论各章加上这个篇名，所以他的 chronology 大概是这样。那么天演论，就是天演论在日本根本没有翻译。天演论在日本是在20世纪可能一次战后左右才翻译的，可是他在中国严复翻译了，产生这么大的一个影响，这个是一个蛮有趣的一个事情。而且它不是一个
真正意义底下的经典作品，它是1893年这个赫胥黎这个 Evolution and Ethics 他在牛津所发表的一个 Romanes Lecture， 那么他其实是批判社会达尔文主义。大家假如去看这个天演论的这个英文的那个原文 Evolution and Ethics 以及这个严复的翻译的正文的话，那是没有问题的。他是批判社会达尔文主义的。那么赫胥黎呢，他区别大自然的宇宙的过程，这个叫做 cosmic process， 那么这是赫胥黎自己的话，或者是自然状态 state of nature， 这个是也是赫胥黎自己说的，以及呢人文的一个化成的世界，它叫做 state of art， 就是 cosmic process 跟 state of art， 它也就是赫胥黎主张演化论中间的物竞天择，这些机制呢是宇宙过程，就是 cosmic process， 你没有办法逃的一个规律。但是人文世界是不是这样？人文世界当然有兴起有衰亡， OK， 有演化，但它的机制和自然界的物竞天择是有所不同的。赫胥黎把人文世界的发展过程呢，他称之为伦理过程 ethical process， 这是他自己的话。那么伦理的世界呢，必须压抑人类的 self assertion， 严复翻译成自营。什么是 self assertion 呢？就是我去坚持我自己，就是说假如用霍布斯或者是其他社会契约的传统叫做自保，我要为了保护我自己，我必须 accumulate 我自己的这个营生的资源， OK， 那这个其实是这个要去演化的过程当中也是从这个机制来的。但是赫胥黎这篇文章当中他说伦理的世界也就是人类的社会呢，必须压抑人类的 self-assertion， 通过人际之间的一个 sympathy， 言翻成这个善相感通，而 sympathy 就是苏格兰启蒙运动亚当斯密以下重要的一个伦理学的一个范畴，以及这个卢梭重要的一个伦理学的范畴。那么以及以己效物 mimic， 就是说我们要互相模仿，我们不是互相侵害，是互相模仿，然后了解到你是一个个人，我是一个个人，我们在一个合作，从一个彼此为敌变成是一个合作的一个世界，追求一个集体的幸福。这个是天演论这篇文章当中一个基本的一个主旨，它是跟史宾塞是完全对立的，事实上应该是批判史宾塞的，或者当时的社会达尔文主义。那么你从这个角度，就是我们现在暂时撇开，就是说他严复在最后期的这个暗语当中所批判赫胥黎以及称扬这个或介绍这个史宾塞，而且称扬史宾塞的社会达尔文主义的时候，你看这个就知道了，就你看这个原本的时候就可以慢慢了解到，赫胥黎在讨论这个伦理的过程的时候用了两个很重要的比喻，一个是行政首长 administrative chief 应该是这个字，以及园丁 gardener， 就是说它蕴含了史宾塞的演化论，就是说假如严复真的只是要主张这个史宾塞的一个演化论的话，其实有一个经典的文本，就是在1860年代已经写的这个 Social Organism 是可以翻译的。那么但他没有翻译那篇文章， OK， 虽然他后面翻译了他的这个 Introduction to Sociology， 那么因为这个它蕴含了 Spencer 的演化论所缺少的人类行动的能动性 Human Agency， 那么赫胥黎的论述跟比喻呢，他可以跟中国的圣王之道加以连结，构成了一个用圣王之道来呈现西方政治哲学的架构，并且具以说服中国士大夫阶层的一种修辞的方式。因此呢，他克服了屠人手以及张之洞，当然背后的是张之洞对于严复所谓的贬圣贤以尊西洋善治的一个批评。OK， 这个是天演论，或者 Evolution and Ethics。它本身你从这个角度去读的时候是有这样的一种可能的阅读的方式。那么当然这个就跟这个 Benjamin Schwartz 他所主张的这个论旨，那么 Schwartz 我没有引英文，我就直接用中译本，他说有一个极大的矛盾，我还记得这个原文 enormous paradox， 赫胥黎的演讲是绝非在讲社会达尔文主义，而是抨击社会达尔文主义，这没有问题。所以呢他说，这个舒尔茨说，严复的暗语中间充满了对史宾塞的颂扬跟对其地位的维护，所以呢，说天演论是赫胥黎的原著，
和严复为了反赫胥黎而对史宾塞主要论点进行阐述相结合的译本呢，是一点不过分的。所以这个 Schwarz 教授他本身就是按照通行本他所同时呈现的原文跟严复在最后面所加上，我们当然还要区分其实已经一直存在的暗语跟这个在半年以前才加上的暗语，这个应该可以再做更技术性的分。但是不管怎么说，他认为一个天演论，这在对读者来讲的话，就是看到赫胥黎原文，可是看到严复本身呢介绍，而且是比较称颂史宾塞的这个社会达尔文主义啊，是这样的一个，就是这个 text 天演论是一个 paradox 的主要的原因在这个地方。那么那假如我们看吴鲁人对天演论的序，他其实掌握我前面所讲的这个严复的意旨是非常精确的哈。那个严复后来在他过世之后跟他的朋友说，以前我的稿件都是给这个吴鲁人看的，他这个老眼但不昏花哈，这个看得清清楚楚。他说是天演者是西学格物家言，这科学家我们就是。他说这些学问是物竞天择，重万物之本源等等等等啊，这个推到政治的领域的话是任天为之，任天为之就是 laissez faire， 就是这个社会，就是社会达尔文主义在英国甚至在美国，它是被右派的这个，就像我们现在来讲 neoliberal 的，就是右派的主张这个自由的这个市场所 promote， 在当时时代的这个 promotion 是这样 promote 的。任天为之，就是说，就是放任政治，放任的这个政策。他说，赫胥黎起而进变故说，他改变这个旧有的说法，以为天不可以独任，而要以人来持天，就是我们人类要辅佐这个以人持天。必乎啊，穷乎天赋之能，使人智呢能够集乎心，而其后其国才能够永存，种族赖以不罪。几个重要的当时的讲国讲族 ，OK。那么这个叫做与天争胜，而人之争天而胜天，又被天势所包。他说，所以天行人志，同归于天演。就是天行呢，就是赫胥黎所讲的 cosmic process， 宇宙的过程。人志呢，这是严复的方法。人志就是那 ethical process， 同归于天演，就是同归于 evolution。那这一句话呢，其实是有赫胥黎原文当中的一个注的一个。source 非常精准的掌握到赫胥黎的这个原意。那么中间呢，我可能要快一点哈。还有几个比喻，我刚刚讲过，我们就看哈，他有一个这个垦荒涉屯的人质跟一个原夫，从这个比喻你可以看得出来，严复在思考什么事情。这划掉的部分，这个是手稿本，也就是说我们现在的这个通行本是看不到这个文字的。但是他说。要在这个赫胥黎在讲完这两个 process 之后，就是说我们现在设想一个，我们现在到了一个马达加斯加岛 ，OK， 我们一群人，那中间就是有一个好像这个行政的这个副院长率领我们去开发一个荒岛，那总是要有一个我们要对抗这个当时这个岛可能在蛮荒的一个状态，所以我们要这个分工，然后去做这些事，做那些事，然后创造一个我们自己。生活的一个小的一个世界 ，OK， 这个只是一个很简单的一个比喻，所以我们要在这个荒岛当中创造一个花园 ，OK， 这个就是人质，这是伦理的世界，这个是我们自己创造出来的。那这个简单的比喻呢，这个严复的翻译文呢，他说在这个十数百人，这个去荒岛人有手出数物之一人，这个人呢聪明自律，出之于人人，由常人出于牛马，就跟我们的智慧不太一样，那智慧比我们高。他这边加了一句，后来删掉，此不次中国圣人。他这个地方在想的是，哎，这个比喻就是中国的圣人，而信为众所推服，这个是人去推的。赫胥黎不是原文不是推的哦，他是原来副院长率领我们，他就是副院长，他就是 chief。OK， 那我们就是听他的这个，然后我们去做这些事。他说众所推服而立之以为君，那么以其人之必生，是圣人者，其措施应该怎么样呢？就是原夫之自远。所以我们看到这个所谓的这个 administrative chief 跟这个 gardener 他扮演的功能呢，就是这个一直在变成当时讨论核心的这个圣王之道的这个圣人。那这个
天人中间有中国第一次谈这个西方的政体，用西方的概念，在那个之前呢，可能叫做君主民主军民共主，这是在95年之前已经出现的概念。可是用君主共和或者是贵族以及民主 这些名词呢，是在95年之后迅速的变成，就这个西方的概念变成是我们去理解政体的概念。中间有一些部分我们最后会再谈哈。那么除了 在讲这个自由跟民主之外，在天演论当中有一个非常重要的，就是社会契约论是出现在天演论当中，这是第一，就是在中文的世界里面第一次出现这个社会契约论的是这个天演论。那么这个呢，我特别引这句话，他说群是寄心，人与人呢必有，我们必须要共同遵守一心，不要去这个不要去背叛，群才能够成立。那么你去越固守它的话，群就很强。你背叛，比如说正义，他讲这是公道，公道就是正义，有 justice, principle of justice, 每一个人都遵守 principle of justice, 这个社会自然就强了。很多人都不遵守这个 justice, 这个社会就涣散了。OK, 那么他说，他底下我们就看到这个有趣的被删掉的文本。他说，班孟坚的《治刑法》，这个班固的《汉书》里面的刑法字，他是说，古有圣人作之君师，公明哲之性，通天地之心，等等等等。他说这是中国论刑赏的缘故。这个原来他要放进天演论中间的 text 呢，他已经不再用韩愈了，而且他在讲班孟坚的这个治刑法呢，这个没有 extreme negative, 没有像这个辟韩当中把这个当作是一个，就是这个是一个有问题的一个论述，他只是讲说中国的刑赏的论，那么是在这个地方 ，OK, 所以是以这个圣人的治理做教设刑等等等等，我想这个我们都很熟悉的一个脉络。他说太息之论则有异言，所以你看通行本的话，这个删掉的是不存在的 ，OK, 那么你直接读到了公道之后呢，就是太息之论。那么他说太息之论呢是怎么说呢？民既成群，必有群约，群约就是社会契约。那么用约来育群呢，不是只有人是这样的，即使是豺狼虎豹，我们是一个 group, 我们就要有一个能够共同遵守的，这是一个从柏拉图开始的一个老的论述，就是说即使是强盗，他也要有一个规范嘛，不然的话我们几个人就先打起来，杀到只剩下最后一个人了，对不对？要有一个约定，这个约定呢并不一定要在之简书等等，只是喟然莫欲，是这个是对我们公利是有用，我们共守。那么民之出生啊，基本上就是要有这个群约 ,OK。那么成立了社会契约之后呢，那么这个违背社会契约的人，我们一群人共诛之 ,OK。遵守他的人呢，我们就共发之啊，等等等等。所以刚开始的时候是没有君主的，社会契约刚开始没有君主。那么之后呢，因为他的约是自立而自守，自诺而自责，是公的一个约，所以君是后来才产生的，这个还是在这个天演论当中的这个说法。那么以下有一个比较技术性的问题，但是蛮重要的，就是社会契约跟天演论或者演化论，其实是社会契约不是演化所需的，或者是我们从西洋政治思想史的角度来看，演化论在19世纪就是取代了从17世纪开始的社会契约论。因为成立社会，假如是社会契约跟我们逐渐从演化的过程，从家庭跟这个 tribe 跟这些，那是完全不一样的一个思考。然后赫胥黎的 evolution ethics 没有刚才的这一段，没有刚才的这一段，所以这个是严复所增加的一个段落。但是我还做了一些比较这个考据性的，就是说它是依据赫胥黎的其他著作加上去的，不是严复自己加上去的。那么这个原文我就不再读了，各位有兴趣的话，我可以这个 PPT 是 free 的，就是说可以，我想主办单位可以就是说赫胥黎的原文只有说这些人 agree to observe certain rule of conduct toward one another 等等等等，他们同意去遵守一些这个以及 agreement, 没有所谓的 social contract 这个 term 出现在这里。所以这个你去对比这个赫胥黎这个原文的话，可是天演论的社会契约论所本呢，它是有本，它不是无本，不是严复自己想的。我在这个地方要介绍给中国读者天演论，赫胥黎在另外一篇文章叫做 Administrative Nihilism,
收在 Method and Results 这个文集当中呢，这是一个批评这个早期应该是1860年代批评赫胥黎的、对不起，批评史宾塞的。他说 Much as the notion of social contract has been ridiculed, it nevertheless seems to be clear enough that all social organization, whatever depends upon what is substantially a contract, whether expressed or implied between the members of the society, 社会一定 based on 这个契约，不管是 expressed 或者 implied。所以这个 contract 呢，其实就是前面所谈的这个 agree， 不管是 tacit 或者是 explicit。 所以严复在这个天演论的时候，他本身其实有参考了这个赫胥黎其他的科学的作品。而在我的研究的文章当中，我有谈，就是这需要考证到底有没有读过。而在天演论当中，大家去翻的时候，有一个非常长的段落是谈笛卡尔的这个思想的。这个笛卡尔的思想在赫胥黎当中的原文没有，他只有 Berkeley， 他是谈那个另外一个英国哲学家 Berkeley， 他加上了一个谈笛卡尔的。而笛卡尔的这个段落呢，他的谈法，你去看赫胥黎在这本书当中的有一篇谈这个科学史的作品呢，完全是一样的。所以在那个时候呢，可以旁证出来他是已经读过了这个赫胥黎的很多的作品。所以天演论的社会契约的概念呢，有某种霍布斯主义的色彩。这个在林玉生先生的作品当中曾经强调过，中国大陆学者也有谈，他其实是来自于赫胥黎。赫胥黎这个契约，他的精神是接近于霍布斯的。那么他研，那我进一步要谈的这边我大概就稍微跳掉了，就是他其实影响了严复的自由的一个观念，可能还是需要讲一下。因为赫胥黎是 self-assertion， 刚刚讲的自营是等于 natural liberty。 假如我们从 Hobbes 的这个角度，人在自然状态当中是 natural liberty， 我进入到社会跟国家之后，我的自由只是法律规定的范围之外才是我的自由。所以是有一个 natural liberty 跟 liberty of the subject， 就是这个臣民的自由，是有两个，一个在社会之前的自然自由，一个是社会内的或者国家内的这个臣民的自由。那么这样的一个自由的概念呢，其实是影响的严复的，我称之为 ethical liberalism， 就是说这个架构呢，它提供了严复在成立社会以前的自然自由，无限制的自由。但是成立共同体以后呢，人在群体内的社会自由，有的时候严复称之为国群自由，它的区别甚至是对立的，所以才有这个所谓的群己权界。就是说这个群己的权界只有在国家跟社会之内才产生这个问题。那么社会自由必然意味着为了社群的共善，需要削减，适度的削减自然自由的这个说法。这个说法不是严复自创的，他是有受到赫胥黎的这个思考的一个影响。但是下面还有一个重要的，我就可能要终结在终结他的这个天演论。圣王跟民约它其实是有某种 dialectic， 有个辩证。那么他严复说，圣人他能够治人是因为他赋予治人者，就是说他是 empowered by the people。 我之所以，就是说君主或统治者之所以能够有治理人的能力，是因为 empowered by the people。 他用这个方式来解决所谓的圣王跟民约的某一个辩证的一个关系。那么在自己的暗语当中，他说此篇所论如圣人之治人之人赋予治人者，以下属于最为精辟。他是提醒读者这个是很重要的，可是很重要的东西不是赫胥黎，是他自己讲的一个东西。那这个地方有一个循环论证，这个论证说假如严复在讲说要有民力、民智、民德，就是说 strength 这个 intelligence 跟 virtue 三者皆具的人民，他才会推举真正贤能的圣君来完成人治。但是人民的力、智、德又需要圣人的治理的教化才能实现的话，那么真正的开端就是这个群约其实是没有办法成立的。所以这个在理论当中是有一个 paradox 在这个地方。 OK， 这是一个只要是谈社会契约都会出现的问题。那另外就是它是不是一个精英主义呢？圣人或明君它本身是一种能动的，可以是比较明确的行动者，大概还是严复中能够从事政治改变的。这个就牵涉到马上这个
辟寒的时候结尾，虽然它是一个完全就不，它是一个强烈的批判儒家的一个论述，但是他说假如今日中国有圣人心，彼将曰，他自己要说，这是他放在所谓的这个中国当时的新的圣人的，他说我之所以托于依照人，他是不得已也。OK， 那么因为人民还不能自治，民还能自治呢，所以呢我才有这个所谓的。那么假如呢这个无名的才智地等等呢，我要去把这些条件把它 improve， 使得他没有办法相亲相夺相害的时候，这个时候呢，其他的事情是要让他自由的。民之自由又回到他原来的论述，是天之所必，我又怎么能去 reduce， 我怎么能斩他的这个自由呢？所以呢，幸而民至于能自治的时候，吾将复而与之也。当人民的自得力在我现在不得已的状态底下，也就是君主制，但是我培养的民智民德民力到了最后的时候呢，那么到他能自治呢，我就要还给他了。 OK， 那么唯一国之日进于富强，我的子孙尚有力，为什么要私天下，我要攻天下，这个是在辟寒当中的最后的 solution， 这个 solution 是完全的理论性的一个 solution。 那么这个可以对比于马基维利，我们讲马基维利是讲时刻，马基维利在谈这个共和的创造有一个 paradox， 那么他说以下所述是一个通则，我们可以看作是一个通则，无论是共和国或君主国，君主国是一人统治，共和国是集体统治，但是要创造的时候，创建的时候，除非是一个单个人所建立，才有可能在根源的时候便建立良好的秩序，或在旧有的秩序得到完全的改革。那么事实上由单一的个人来创立秩序，而且让此秩序依赖于心智，他的这个好像这个中国的这个讲这个唯精唯一这个允之觉中，那个心智是有必要的，是以共和国的名字的创建者，当他的意图不是帮助他自己，而是帮助共善 common good， 不是为了自己的后代后裔，而是为了共同的祖国 common fatherland 的时候，应该要将权力集在，你要创造这个秩序，这就回到我刚刚讲的那个 moment 这个 paradox， 你面对的这个局面是一个完全腐败的状态，这个时候你只有找到一个有能动的这个 agent， 他把权力集中到自己身上，创造出秩序之后再把这个归还过去，那当然问题是就不会归还了。所以他说马基维利对马基维利接着强调，创建者不能够将他集中的政治权力交给继任的人，以免这个权力被后来的野心者所滥用，而且呢，为了让后来创造的秩序能够持续维持下去，必须让这个秩序的维护转化为成员的共同的志业，而不是依赖于创建者个人之手。这个是马基维利在这个 Discourse， 就是《论理维罗马史》的第一卷的第九章当中一个非常重要的一个核心。这边谈的不是君主的治术，是共和的一个创建，它有同样的或者是类似的一个 paradox， 权力要先集中在有一个 agent，创造一个秩序之后，再把这个秩序，再把这个权力 disseminate 到这个共和的这个或者人民的一个手中。但是这个世界当然不会停在这里。同一个时期，革命党人已经开始运用卢梭的民悦论，这也是这个延复到后来需要批判卢梭的原因。在早期是他是支持民悦论的。这个有革命党人运用民悦论有几个重点。第一个是这个日本的思想家中江照明的这个民悦译解呢，它是一个汉文的结译本，翻译社会契约论的第一卷跟第二卷到第六章，一个很奇特的一个决定。它只翻译到论立法家。OK， 那么这个结译本呢，在1898年这个白日维新的前夕刊行在中国。当然有稍微改一下他的中文。1910年《民报》第26期再刊了一次，1914年再刊了一次，已经是民国以后了。另外是杨廷栋有一个《路索民约论》，1902年的是一个完整的一个译本，之前在1900年左右在艺术汇编当中已经有了。然后刘思培基于这个杨廷栋译本撰了一个《中国民约精义》，以及马君武早期《民报》第二期有谈卢梭，就是很明确的是支持这个卢梭的一个，对不起。那么我中间只举一个刘思培的《中国民约精义》，他说君主的权力不是君主一个人所固有，乃受之于一国的人民，与之由人民，收之由人民，没有问题。
故放节奏不必汤武而后可以。OK， 凡一国人民稀有发节奏，发节讨奏之柄，不过一人权力微弱，假手于汤武之时耳。盖人民既夺，人君既夺人民之权力，复挟其权力以凌民，则为人民者亦当挟权力与君主抗，以复其自由之权。这个文本，假如你对照于这个早期，就是1895到97这个严复来讲是没有汉格的，但是呢，这个已经是在这个已经把这个社会契约呢，从一个社会的开始的一个正当性的原则，变成是一个政治的，已经是一个 political agenda， 就是已经是这个在政治的议程之上就是要革命的。OK， 那么所以呢，在这个同时呢，这个严复他开始放弃了民本论，那么他说。这在1902年的主客评议，假如以1902年断代的话，主客评议是我把它当作是严复时刻的一个断点，在理论的层次。为什么呢？主客评议是一个严复模仿这个柏拉图的对话亭，有一个新的人，有一个旧的人，然后有一个大公主人，第三者大公主人大概是他自己，可是他就把他早期的某一些见解放在这个主张新的人，然后把这个守旧的人放在旧，到这个时候你大概可以看得出来，我们从一个某种心理学上知识论的层次，他已经把他原来早期的作品的立场呢，放在一个已经是跟他的对立面放在一起，他希望要有一个可能更调和的一个立场的时候，这是1902的主客评议。那不只是这样，他事实上这 agenda 已经出来了，他说假如天眷佑中国的话，立宪革命二者必居，只有那时候，所以真正的 agenda 已经出来了，这跟95甚至97、98的时候是不一样，那么就是立宪跟革命，立宪是处其顺而易，因为我们就是在这个结构当中往前走，革命是逆而难，是他要把这个推倒，所以是比较困难的。那么这个地方呢，是他对于第一次吧，我的考证应该是第一次，他说即使是英法的先进国家，其中持民平等民权的政论者亦仅居大半，不是小半，是大半。卢梭的民约，洛克的证书 Second Treatise on Government， 波奇说以为徒长乱阶者岂止一二人哉，这两本书它本身呢是容易造成革命的风潮，这个在即使在西方世界波士他们的理论的也是很多的，这个是1902年大概就象征着他就放弃了这个早期的社会契约理论。那么最后用很简单的这个谈这个严复时刻的消散了。那么张新郎是这个万法经理的张向文的儿子，他的在他父亲的这个应该是一个年谱，他描述了1901的时候，他说全匪出品，中国受巨创，知识阶级都知道中国的旧文化不足立国，求新之士刘东，主要就是严复的竞争者，我想大家都知道是来自于留日本的这个，然后再回到中国来，用日本的 source 来诠释西方现代性的这个思潮哈。那么他说新书译成汉文者可以转瞬出售或巨利，这个很有趣的第一手的观察。往东留学者往往毫无辅资，身上没有钱，抵日之后学习日文四五个月就抄笔译书，那么译完之后就在日本发行，寄回发售，或者是在上海的书店，他就让他在日本的生活费就够了。OK， 很有趣的一个社会现象。梁启超的《新民丛报》卖出有多，香港人的冯静茹所设的广智书局啊，在沪上，在上海的这个发行所，每一期寄回中国的时候，去在那边门庭若市，这个逐渐中国人非不好学哈。所以我再回到这边再讲最后这个故事，就是。我在前面讲到这个译本的时候，我们现在要看的是这两个译本，就是张向文的《万法经理》在1903年就出了，1904年法译就是严复译本出来的时候，那么严复不管是商业的或者知识的，他都要对这个《万法经理》提出批评，他说尽人所欲如《万法经理》等等的，不知而作，奚以己意，误己误人，骂得很严重，于斯为己。他说原文居在难，来者难吾，译者就是译人张向文，他日反观也是会刺汗下者，应该是这样，他说他这个译本太烂了。那么那到底译本好还是烂，这就回到一个很核心的问题，就是
当这些中国的知识分子，或者不要讲中国的知识分子，我们现在，你像我们以前是到书局当中，你只要看到卢梭的社会契约论，不管是英文的或中文的，你想买来看的时候，你想理解的是什么？或者你看到孟德斯鸠的法义，你看到现在这个全译本，这个张彦生商务出的，或者是这个严复的译本，你希望了解的是什么 ？OK， 这是一个我最后稍微想谈的问题。那么，他对于张献文是有非常明白的批判。他说，孟德斯鸠分公制、独制、专制，就是 republic、monarchy 跟 despotism 这个核心的这个政治的范畴。他所称的独制，中间没有民权，也不是有限军权，只是有法，按照法来统治的君主。那么他说，这个他译史书之 monarchy 为立宪，以致学者无悔，这是一个对张向文的译本非常准确的一个批评。那么为什么呢？因为时间的关系，我就看孟德斯鸠的原文，我有在这个大纲当中有提供给各位。Three species of government: republican, monarchical, and despotic. 共和的、君主的，我们现在的话，跟专制的。然后共和呢，中间呢又因为它是所有的人掌握主权或者最高权力，或者是一部分人掌握，再分成贵族跟民主。所以孟德斯鸠的这个原来的这个，请各位啊记得哈，它本身用我们现代的语文来讲，这在Handout上面有。共和制、君主制、专制，然后共和再分成民主跟贵族。那我因为时间的关系，我也没有列在我的里面。但是我们在读孟德斯鸠，认为孟德斯鸠是现代立宪constitutionalism 的根源的时候呢，是到了第十一卷的时候，他在讲英国的宪政。英国的宪政跟前面这些都不一样，它是运用这个三权分立跟代议政府。这个 divisional power 跟 representative government 去维护政治自由的，这是另外一个东西。所以整个孟德斯鸠，我在还是学生的时候，我觉得是很混乱的一个思想。那我现在才知道它不混乱，它是很重要的一个思想的体系。它对于日本跟中国的影响远比任何的，这除了卢梭以外，远比任何其他思想家要大。那么关键的这个就是在这三个政体当中。OK， 那在这三个政体当中，我们看张向文怎么译的。张向文说，政府有三类：共和政治、立宪政治、专制政治。这就是严复对他的批评。他怎么翻的呢？他把君主制翻成立宪政治。那么他不是只有在这一节的定义当中他这样翻，他等于是把孟德斯鸠的法义当中的前面十卷的这一部分的政体，把所有的君主制的内容全部转化成立宪。所以以当时的读者，你买到张向文的这个译本的时候，你看到那个立宪政治，那其实是在讨论，孟德斯鸠在讨论一个有节制的君主制的一个，所以这个是完全是有意的，它不是无意的，也不是一个翻译的错误。 OK， 那么所以他说，立宪政治，立宪政治者，立一定之宪法，人君子以治其国。那么有这个有一个法。那么在孟德斯鸠的原文当中是什么呢？它是这个monarchies in which a single person governed by fixed and established laws。 他用这个观念来把这个政体当作是立宪政体。所以在1903年左右，那么假如你去回去看1901年的同样按照日本的合理制的译本转成中文的话，他就没有错。共和政治、立军政治、专制，这个是原来的日文，就是立军。所以我们讲立宪的对立面是立军，是日本来的。那么所以懂日文的读者是不会有这个错误的。那么严复的译文呢，他是说有三：公制，他不喜欢共和，因为他认为共和是周朝的共和，其实是贵族在这个君主在这个国王小的还不足涉事的时候，这个贵族来涉事。不过不管，公制、君主跟专制啊，所以严复再继续分民主公制呢，就是他称之庶贱跟贤政啊，这我们就跳。所以严复呢，他问题在这里，我这边要继续谈的就是，严复批评张向文把 monarchy 翻译为立宪是不当，这个没有问题。
而且他宣称在他的译本当中要摒弃立宪这个词汇，但实际上在一页以后 after one page， 在法译的第三卷第二三章，你就看到严复就已经运用了宪政的意思在他的译文当中，而且也是用来翻译 monarchy 的。严复不但必须运用宪政这个词汇，而且在他的暗语当中他也不得不讨论时代所需要的立宪。也就是说，对于当时的知识分子来讲，他为什么要读孟德斯鸠，或者他为什么要读卢梭，他读孟德斯鸠就是要找到立宪的理据，所以你必须让他在这里面找得到这个立宪的理据。那么所以呢，那我们要来诠释严复的法译的意旨，他的译文的意旨的核心，他其实跟藏香文的译本有一个相同的，如何在孟德斯鸠的 Spirit of the Laws 文本当中建构出立宪政治或者宪政的概念。仔细对照英文的原文，我们会发现严复有时与他所批评的张相文相同，将孟德斯鸠的 monarchy 翻译成宪政，只不过严复并不是系统的完全的置换，只是在某些关键的文本当中做这个改动。 OK， 那么所以但是严复他还是有 超越张相文的地方，在他的一个暗语当中，他说使孟氏之界说，假如孟德斯鸠所说的有恒久的法度呢，就是立宪的话，那中国已经立宪四千年了，我们还立什么宪？ OK， 那么就我们现在 the present 是要立宪，是跟以前不一样。那么假如是有恒久的法度，就是孟德斯鸠的 monarchy， 那已经有了，而不必与今日欧洲的立国而同日而语。今日要讲立宪，不只有恒久的法度，而且要有民权与君权分立而并用，必须把民权这个之用呢加进去，那么法之既立，虽天子也不可不循，而不是中国已经原来就有的 monarchy 底下依照法律来组织。所以这个 constitutionalism 它的理解当然是比张献文要精确而且复杂，但是我们就最后面大概就是谈这个。那么张新朗 again 就是他的他张献文的儿子，他说这个张相文这个译本不是率尔抄胡者 ，OK， 不是乱翻的。他说此书侯官严复译之英文译成汉文，名曰法译。对日本译本日文译本及之日文译成的汉文本颇多吹毛求疵之处。文人相亲自古通病，中国人尤好咬文嚼字，更属无味。译书犹如国际会断钱币，每进一次会对必较原价减少若干，乃自然之理。OK， 当然了，我现在拿30万台币去换成美金正好，然后再换成欧元，欧元再换成日元，再现换回台币，肯定减少了。假如增加的话，我想那个所有的银行都会倒闭哈。那这个是很自然。他说，若为译文对于原文要丝毫不原意，不失原意是不可能的事情。是取荷马古诗观之，英法各种译本何次数百种，今后上也不能说他没有新的译本。若为他人译本，皆错误。读自己读事哈，乃疯狂之余也。OK， 读译本书，求其大体不误足矣。孟德斯鸠原文法文，自法文直译之本汉文之中，自心上物。他就再讲一句，说你也不是从法文译过来的。OK， 那么所以最后面我谈就是说，翻译跟阅读经典的文本，就回到就是做一个假设。当然我们现在假如在教育上面，我们带着同学一起读卢梭的社会契约论或者孟德斯鸠的法译，我们当然要了解这个书它最完整的意义底下或最好的意义底下是在论述什么，它的论述的结构，它的论旨。但是 text 它本身呢，从我在写这篇文章或者说在做这个研究，我所 follow 的这个剑桥学派的 contextualism， 一个 text 它本身是一个 intervention， 就是说一个文本它是介入当时的现实的政治，就是为什么要在那个时候翻译这个法译或者是万法经理。 OK， 它是一个 intervention， 它让革命的论述或者是立宪的论述，除了我现在讲说我主张革命，可是你主张革命 so what， 你的理由是什么，你的 justification 是什么，这个需要有一套背后的思想的资源在那个地方支撑。孟德斯鸠跟卢梭就在那个时代当中，在19世纪初叶是扮演了核心的角色，而不是其他任何的这个文本。然后这个 elocutionary meaning 是一个比较假设现在我们现在
你在一个这个结冰的河当中，他们喜欢举的例子就是说，哎，这个那个地方有一个冰上有洞，你的意思是什么？你的意思并不是说在经纬度的地方有这个有一个冰上的洞，或者是说那边有个车子。你现在讲说，哎，注意那边有个车子的时候，你是告诉那个旁边的人说，哎，你可能会被撞到。这个 text 有一个在那边冰上有个洞，或者是那边有一辆车子之外的一个意思。这个意思是在啊，历史学家啊，不是一般的读者。历史学家，我们去看这个 text 的时候，至少我们要兼顾到这一个。比如说，就我刚才的例子，就是这个张向文完全把这个啊、这个君主换成这个立宪，一个很简单的 mechanism。但是你假如不去对照原文的话，那你说你可能没注意到，你注意到你说这是一个翻译的错误，严复是这样讲。但是你真的再仔细想，他这个翻译的错误是有 elocutionary meaning。它有一个含义在里面，它让这本书当它发行的时候，是对于立宪的这个理据产生一个整个孟德斯鸠对于这个 monarchy 论述就变成我主张立宪的时候一个可以参照的一个点在这个地方。而且立宪的 对立面就是那个专制，那这个我在另外一个演讲当中我曾经谈过。那我们因此在重新建构这个论述。所以这个前两年来过台湾的 Skinner， 他本身有一个说法，我就直接看中文。他说要进行诠释，不只是聚焦人民他在说什么，我刚刚讲他说了什么，他这个张向文的他这样说，而应该关注他们在做什么。就是他这个说法是一个作为，是一个行动，他这样翻译的时候是在做一些事情。那么什么可能是他们在说这些话的时候的潜在的目的？用流行的话语是要 注重在文本的表现性，也就是说 what people are saying and more emphatically on what they are doing。那么这个 doing 就是张向文，比如或者严复，或者是天演论。 What their underlying purpose may have been in saying what they said， 他们这样说的时候他们的 purpose 是什么？这个呢是文本的表现，或者是一种就是他所 perform 的一个 function 在历史的时候。所以我们重新去看这个时代的历史的时候，我们并不是完全的，就是说当然假如我现在是要去了解赫胥黎或了解严复了解这个，我们是从这个读者的角度跟要进一步去谈历史的时候，那我今天所介绍的就是啊，这个简单的去说明一下，就是说当我们把这样的一种阅读的方式放进来的时候，我们就不但不用说在这个清末民初的一些翻译这个很多错误，或者是这个啊，就是你不知所云，你在这些错误当中你要试图的去 reconstruct 这个论述，让它变成是一个在那个历史脉络当中它是有意义，它的意义被别人所知道，而且它可以 发挥政治的正当性或者是非正当性，就是说我可以 delegitimize， 我可以把你的这个论点呢去把它非正当化来证成我的论点，这样的一些政治上的一个功能。这大概就是我、今年度的一些、研究的一些结果，那么跟各位分享，谢谢。好，这个非常谢谢这个肖教授很精彩的讲演啊。那我们现在就把这个时间开放给各位，到四点了，我们还有20分钟，让这个听众可以提出问题，跟他叫这位先生。我叫叶富全，我是研究汉学的。我来之前有查严复的一些相关资料，发现跟今天讲的好像有一点点差别。严复留英回来之后啊，有捐一个秀才来考举人，好像考了好几次都没考上。但是他今天讲的是有反传统，但是好像他们又讲说是比较尊孔，与这个胡适啊、蔡元培他们不太一样。但是两者都是为了当时国家的一些衰败啊所努力的。问题就是说两方我认为都有一些盲点，所谓盲点就是我们对自己的东西可能没有认识清楚。就像我们去年汉学奖嘛，那个不是说对儒家有不乏诚恳的批判，但是我们要了解，如果我们今天全世界对汉学只是在这个
次文化，就是这个论语孟子 是经过什么样的教育产生的，如果不了解的话，我们是不了解什么是汉学的。所以说 我认为今天我们这个中研院是学术龙头啊，要对自己的文化传统，对教育 要有深入的在了解的必要。这是我主张的，认识汉学，认识教育文化，贡献世界天下，要有这种的一个概念。所以说我们其实去年的这个汉学奖啊，我认为是一个历史笑话。能不能就今天的问题发言？是因为这是很专门的。我是认为不太一样了，我讲的比较跟现代比较正面的所谓政治上的一些讲法，我是肖博士是讲这些了。您提到两个问题，那两个问题是蛮重要的。第一个就是他在95年以前，那么的确严复他本身我们要了解他的出身，因为他出身是贫寒的，而且父亲 早逝，所以他后来是在海军的学堂当中。他是因为海军的学堂是受到送到这个英国的 Greenwich 的当时的那个海军学院去受训了两年多，再回到中国。所以在回到中国的时候，他有一个很强烈的一个意识。他到95年才成名，但是之前来讲的话，他等于是怀才不遇，也就是说，在中国的当时的状态里面，当时的这个是要科举举士所产生的，这个才有一个，那是仕途的正轨。像他这样出身的，不被认为，就他只能在他的，所以他一直在海军的这个系统学校里面服务。然后在那个同时，的确他去考了好几次的这个科举的一个考试，那么一直到最后才放弃掉。那他后来的这个那是另外，所以最前面的这一段。那您提到第二个问题，在后面那个是重要的，因为严复在早期的时候是激进反传统主义，但是他在民国成立以后，由于受到这些变化的一个影响，他就有些诠释者叫他变成反本，就是说他就返回到跟他所批判的文化传统主义是一样的。这个产生了一个很大的，我今天并没有谈这个问题，因为当我们要评估严复的整体思想的时候，就必须要处理这个问题。但是简单的讲这个问题，严复他主张的体跟用，他是在同一个文化的系统里面。他反对的当时张之洞以及其他的人讲说中学为体，西学为用的时候，他说你这个是用牛的体，然后加上一个马的这个头，这个是变成一个很怪的东西。可是这你大概也可以解释了，就是说体跟用是要在同一个文化的这个系统里面产生作用的时候，他在95年以后所谓的严复时刻，他本身是要用这个西学完全在体用的，就是价值跟这个制度的层次完全取代。但是呢，这个完全的取代在文化的层次，他自己带慢慢意识到从演化的角度是非常困难的。所以到了民国建立之后，共和政治的这个顿挫呢，使得他就回到，就是说对他来讲体跟用都是同样的这个同一个文化系统的时候，他就回到这个中体中用。所以在民国初年的某一些文章当中，他讲到这个国学是这个文化之粹，那几乎已经跟这个某一些国粹学派在革命前的是有一点类似的。但是我想这个问题，我今天并前面的问题我想是比较容易回答，后面这个问题是牵扯到整个有变化的这个思想家的一个诠释。那我的理解是这样子，谢谢。博士您好，听了您今天演讲是越听越精彩啊。刚好今天在下本人有听到那个有一个广播在谈一本书叫《民粹大爆炸》，那民粹跟民权是同一个英文字吗？是，在最近来讲，它就变成一个反映我们认为就是在这个西方的民主，因为西方的民主其实就是代议民主。是，那因为西方，不，您先把问题问完，就是说 populism 跟民，因为民权其实是
这个中文是在十九世纪末期的时候中国人创造出来的一个词汇。我只是说，我刚刚讲的是说，因为在这个 Quentin Skinner 最后面引的这位史家，他在诠释西方近代早期的时候，他把这个绝对主义，就是这个不丹霍布斯这个主张国家主权的君主主权的，跟这个 populist 做两个论述的这个基本的这个 structure 的对立。我因为这样，我把它分成民权，对，但是是这样的一个。那本书在，它是新书，它在讲说为什么最近全世界的一个民粹主义，一个极右派，像川普会当选啊，为什么欧洲一些西方的国家都一些很比较偏右的方面的激进派，然后造成整个世界的一个思想的大反转，有可能是说，是不是一种人类演化的一种自然现象，还是说只是一个过渡时期？它还是必须遵照在某种的一个制度体下去演化而成的，不会说整个乱掉，会这样子吗？就我的问题大概是这样子。政治学广义的包括政治理论的话，我们会认为，过度的民粹主义应该是一个民主的衰退，就是说，那当然这个有很多可以被讨论的，因为就是说，回到我刚才最后本来要想，就是说西方的近代的民主跟西方古代的民主是不一样的事情。古代的民主就是孟德斯鸠讲的民主，他是那时候还没有现代的民主，他讲就是小国寡民，然后大概他只有几万的公民，然后他本身呢可以通过大型的，比如说比较持续的大型的公民的集会来共同决定事情，这个在近代是不可能的事情。所以其实在美国革命前夕，就是说大概从英国内战，就是1650年左右一直到1750年这段时间，近代的那个民主呢才逐渐的产生我们现在熟悉的形式。假如用亚里士多德的话来讲，你这根本不是民主，我们近代的民主不是民主，我们近代的民主就亚里士多德来讲是贵族制。因为亚里士多德说得很清楚，民主的时候，你那个重要的那个官，除了军事的这个将领跟这个管这个财务的这两个位置之外，其他的都是要抽签。亚里士多德说抽签才是真正的民主，只要是选举就是贵族。各位去想，就是说像我们看这个下一代，就是现在政治人物的第二代的这个议题，你就会知道，就是说这个是某种贵族的或者是寡头的这个趋向。所以亚里士多德会讲，你近代的你们他2000年前的人，就是说不是民主，但是所以我们现代的政治理论是说，现代的民主是民主制度的 second coming， 就是它是再度降临。它再度降临在我们现代的这个民主国家的时候，它必须有一些机制，一方面反映从下而上人民的这个 consent， 但是另外一方面让这个国家是可以治理的。所以在差不多就在孟德斯鸠这个时代，整个的西方的这个讨论其实就在这个地方。那也是大概到了美国革命的那个时候，把这个问题初步得到一个解决。那所以，但是当然你可以讲，就是说你有不同的角度说，可能这个代议的民主，台湾也有一部分这样的论述，就是说代议的民主还是权力在比较少数的人，所以我们要更开放的，我们想最近的公投法在做了修正，对不对？你更多的这个人民的参与，这是民主的深化。那这个民主的深化是不是民主的进步？这是可以被讨论的事情。我们未来看就知道这个会有什么样的一个效果。但是你可以说代议的政治只是一种民主的，代议民主只是一种民主的制度。那你假如持有这个看法的话，你就会认为民粹主义，就是我们现在看到当代的民粹主义，它本身是民主的衰退。假如你去问那个主张这个第三波民主化的学者，我想在我们政治所有很多专研的学者，他们会认为这一波的这个民粹主义 不管是在东南亚甚至在欧洲跟在美国都产生的，那个是民主的衰退。只是说民主的衰退会被衰退影响到这个国家本身的那个国力，在第三世界或者在其他的国家是发生的，但是在美国或者是在欧洲会怎么样，那我们不知道。那也不能太乐观，因为两次世界大战都是在欧洲爆发的，并不是在世界的其他地方，所以对过分乐观的是不一定。但是我只能从思想的角度来回答您刚才这样的问题。接受一个问题上，有没有人？好，这位先
哦，我想要请问那个博士一个问题啊，因为从我们那个哲学的角度来看哦，都是属于说批判哲学的意思啊，所以说我可能跟你们所切入的角度不大一样，说我想要比较了解的就是说博士本人对于说这个今天的那个主题啊，比方说沿路他讲的这个自由为体哦，民主为主哦，他所论述出来的那一种看法，那博士本身的看法是什么？就是说以你的角度去看沿路他所提出来的这个问题跟他解决的方式，你本身的看法是什么？谢谢。很大不太容易回答的问题。第一个就是说，假如是以哲学，就是说我今天的分析，或者我最近这些年所提出的分析，那假如是跟这个国内的哲学界的朋友来谈的话，他们会觉得过分历史。那就是说，我觉得意义是在那个历史的脉络当中，我们试着，并不是找到说严复本身的很主观的一个想法，因为有的人认为历史的解释是好像你他做这个动作的时候的这个背后的这个动机或心情，其实不是这样。因为你真的看严复的这个法译的这个翻译，他有些段落会讲说，我翻到这个地方啊，不禁这个泪流满面之类的，那就不要讲中国的这个专制政治什么，这个是他的心情。可是我们要找到的是能够他的语言的运用跟他的概念的运用能够跟当时的这个历史的这个轨迹去接轨的。所以在这个意义底下，您刚刚问的问题来讲的话，我是历史的在看这件事情。也就是说，我不认为民主或者是自由或者是任何的概念几乎有所谓的有一个 essence， 有一个本质，或者说我要去追求的是这个本质。这就回到我刚才其实讲到一个，就是说我没有讲完，就是说你先读一本书，你读这个卢梭的社会契约论，或者你读孟德斯鸠，特别是卢梭的契约论，它是一个非常哲学的一个作品。所以你有可能，我早期的这个我的共和主义史当中，我的有两个 chapter 处理卢梭，那么我去试图的找出卢梭的 general will 的这个理论，这个公益制的这个理论本身，它的透过哪一些理论的架构去把它撑出来。OK， 一个理论的一个思考，可以说是一个哲学的思考。可是我今天谈的就不是这样的一个哲学的思考。对我来讲，严复的这个自由的概念，的确我们找到了史宾塞的或者赫胥黎的这些。可是这些来讲的话，在西方的自由的思考当中，它是一个支流。只要在主流的来看的话，当然主流严复有处理到就是 Mill 的 On Liberty， 它本身从 Hobbes 到这个苏格兰启蒙，一直到这个十九世纪，它有一个主要的，只是即使是我现在的个人的角度来讲的话，我认为我们的政治的论述 political discourse 来讲的话，比如说民主，我就不会说我对民主支持或不支持，我只能说我是历史的去理解它在这个 stage 它所做出这样的一个转化，以及在这个 stage 从这个十八世纪开始，十九世纪的社会主义运动到二十世纪的这个女权的这个妇女投票权的扩张等等，这个是一个历史的一个程序。所以对于它的这个本质性的一个评估，就它是一个哲学的评估，那这个就不是我现在的这个学术上的取向会这样去做的，我大概只能回答到这样。那当然有一个学术旨趣的不同，这不表示说我们的这个在中研院或者在国内大学的哲学系的老师，或者是这个我们这边比如说文哲所的同仁们，我们对于这个来讲的话，它可以有一个哲学的一个诠释呀。谢谢。好，因为这个时间的限制啊，这个叫各位这个听众啊，意犹未尽的话，在这个讲论会结束的时候，你们可以在私下跟这个肖老师请教这样。那我们今天就非常谢谢这个肖老师精彩而且很有启发性的演讲，谢谢谢谢。